部甲台大联手来举办半导体人才的培训班，培训完成了后，嘛会帮学员来媒合进入半导体产业吃头路。经济部工业局、有台大工学院和在地科技大学、有高职学校共同合作，要规划半导体纺织产业基础人才的培训课程。我希望把我们这个云林这个地方好的人才，可以来留在当地的产业界，然后让我们云林变成是一个不只是精致农业的大县，也是科技的大县。第一期的基础人才培训课程总共有10位学生，是台大工学院、佮有科技大学的专业讲师来做指导。未来大家完成学习了后，嘛会当透过媒合去半导体产业吃头路。让我们在地的我们的这些子弟呢，能够有机会跟我们的半导体这一个产业呢，能够接上来。免钱半导体课程未来除了会当帮助民众顺利就业，嘛会当让科技业者顺利找到人才。观众朋友，有一件事情不知道你们做了吗？那就是赶快来订阅我们的 CH52华视的频道，而且记得哦，一定要帮我们分享、按赞，还要开启小铃铛。